除了这外送员以外，来关心这台铁产业工会的300多个员工，伫2017年的时阵，是因为发起春节依法休假的抗争行动，结果互台铁甲因处罚，双方是拍8档的官司。伫今年10月的时阵呢，最高法院是判这员工败诉，这互工会真不满，所以决定对今仔日开始要来展开5天，拢总是100点钟的绝食抗议。依法休假无罪。 绝食抗议最高刑。台铁产业工会开记者会，宣布要展开5天的绝食抗议，原因是2017年有337位的员工依法伫咧过年固定假日集体放假，说互公司处罚，双方拍将近8档的官司。今年10月份，最高行政法院判劳工败诉。这场将近10年的仗，我们要用这场绝食的行动，来告诉社会大众，告诉最高行政法院，告诉我们的政府跟台铁公司。 既然他们要坚持上诉，那我们也会继续打下去。 2017年过年连假，台铁产业工会发起春节依法休假的抗争行动，有337位员工决定伫咧过年期间的固定假日集体休假。这个行动嘛成功促成班表改革，增加夜工费。不过员工却受到处分。伫2019年、2024年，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拢是判员工胜诉，认为头家爱员工伫咧固定假日上班，依法爱经过劳工的同意。不过后来台铁上诉，最高行政法院改判员工败诉，这互员工真不满。我不后悔参加这个行动，因为我相信行动才能带来改变。其实当年的那场抗争，我们人力补充了，我们有设置了，总算有轮班的夜免费了。你不去保护这些依法休假、依法放假的劳工，你反而是去检讨他们。劳基法39条针对国定假日的部分，是劳工原则上应该放假，并不是请假或休假，而是放假。 台铁产业工会一群人行入去台铁大厅，要开始为期100点钟的绝食抗议。也若台铁是回应尊重司法判决的结果，未来会用开放的态度听员工的心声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